今天呢是上场系列足球人物访谈的第三期。昨天的时候，于洋、江涛、雷同龙这几个年轻人呢没聊完的话题，今天我们会继续。今天的内容可是比昨天更犀利、更丰富，不过也比宣传片里的更温情。比起相互吐槽，他们对彼此的维护更多。赶紧一起去看一看。细说，就是说，咱仨要一起参加活动，咱俩没问题，直接来。这么想，咱俩没有戏。来了不是很懵的状态吗？这是什么活动？还行，头两天把提纲发给他们了，没今天早上发给他们不错了。得给面子呀，对不对？不来我敲，不来得敲房门去就。你们三位知不知道就是这个节目的名字？上场，上场吗？上场对于现阶段的你来说意味着什么？突然解释这俩字儿，一时间想不出来特别的意思。必须要上去战斗的，而且是要赢的。现在上场对我来说意味着机会吧，这个赛季可能上场的时间呀次数也比较少，然后一有上场的时间就尽量自己就全力以赴。江涛呢，踢足球第一个目标就是为了上场吧，因为你只有上场才能比赛嘛，所以说你肯定是第一个目标就是说努力训练，完了以后达到这个目标就是为了上场。其实是不是职业球员他会对这两个字听到的时候会有一种特别那种渴望的感觉呀？对，因为竞技体育不光包括足球吧，什么各种体育运动，你沾到上场那两个字肯定就是马上要去比赛的，觉得要去战斗的，肯定是不一样。我就发现你们其实基本上过去的经历里面，如果说遇到的比较大的困难基本上都是跟上场有关的，就是上不了场的话，觉得这个其实是很受挫的一个很大的挫折。对我来说艰难的时候应该是2013年吧，应该是那会儿2012年进完国家队，2013年然后没有位置没有球踢的时候应该是最难的一年。那会儿主要是有半天或者半天以上的休息时间我都会回到天津，因为我觉得在北京那会儿待不下去，就是心情很浮躁，就回到家才会让自己能得到一些安慰。2013年，于洋开始面临职业生涯上升期的瓶颈。职业联赛里任何一套稳定的阵容都不会愿意冒着丢球的风险让防守队员积累经验，但防守队员的沉稳又确实需要时间和经验的打磨。2014年末，25岁的于洋选择南下广州，披上富力的蓝色战袍，开始新的历练。你们两个有给他一些什么安慰鼓励吗？那个时候，那会儿我们好像处境都差不多，都是没有什么机会，都没有什么机会。因为2013年那会儿也是踢不上球嘛，然后当时就考虑说看看要不要去别的队发展发展，然后后来就是去了一个乙级队吧。踢了半年，对，完了后来2014年可能就彻底就是都没有在一队待，然后在预备队可能待了一年，那段应该是最难的时候吧。比去年难吗？因为毕竟你没有球踢啊，你对于你踢那，就是说去年可能成绩不好挨骂是一方面，但是你说如果你连球踢都没有的话，我觉得连挨骂机会都没有，对，太痛苦了。阿雷呢？2011年那会儿，联赛刚结束，然后受了一个大伤，就右脚可能外侧的胫关的腓骨忘了折了，然后内侧错位，然后脚踝是270度的断裂。那因为小时候相对来说特别的顺，18、19岁从国青踢到国奥，从国奥踢到国家队。完了又上一队，然后2011年又踢中超的比赛，就那会儿可能之前太顺了吧，
完了受伤以后，当时就感觉崩溃都还得崩塌的那种状态吧。完了自己那会儿有很长一段时间缓不过来。经历伤病是每位运动员职业生涯里的必修课，在这门功课面前，没有一个人是幸运儿。对于少年得志的雷腾龙来说，这门必修课的考验似乎过分严厉。不遭受太顺了呗，就受点挫折呗，就。其实这是不是挺悲的感觉？也，这不这也没办法吧，就不可能什么都是什么好事都让你赶上了，然后也没事，就是好好恢复呗。2011年的那次重伤对他的职业生涯几乎是毁灭性的打击，好在家人陪伴他度过了最艰难的时光。现在回想起那段时光，我都有点不想去想吧。但是过来就过来了，但是以前那段2011年那个受伤那段时间，我不是很愿意去想。但那就是其实就是人生阅历，如果没有那个时候的话，你也不是现在的你。对，就是现在知道也这么大岁数了，你像伤病对运动员来说很正常，完了你可能要面临各种问题，所以可能对足球这方面来说可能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事情，但是对人生来说它可能都谈不上一件事。我觉得这么多年来肯定每个人都会有些变化吧，互相说说对，觉得谁变化比较大？我觉得他俩没什么变化，现在我觉得最大的变化年龄上的变化，然后心态上的变化。现在的彼此和10几年前是一样吗？因为我们从小可能你跟看自己孩子似的，你一直看着他，你不觉得他在长大，但可能这形容不是很恰当。他没听出来好像。就跟你平常就跟看媳妇儿吧，你一直看他，你不会觉得他怎么胖了瘦了年轻了老了，就这种感觉，就是因为你每天都在看他，就是一种习惯。你们在训练场上的时候有没有学霸和学渣这种差别呀？就是谁总是被夸的，或者谁总是被骂的？好像我们被骂都比较多，被夸的后卫哪有经常夸你的？训练的时候也这样啊？训练更训练也没有，训练因为谁进球了，谁哪个配合打得好，跟后边有什么关系？从小就干脏活累活，一直干到大。既然说到这个挨骂了，咱们就来看一看球迷朋友们，真正的考验来了。没问题，我们都正面回答。这些是我从网上过滤了一遍。这归的最好的了吗？已经是。这个吧，其实有一些你要说他没道理，可能是真的，可能说到点什么，所以你会觉得戳到你了。你念这个。哦，我阿雷的。神秘的网友，雷腾龙最大的问题在于注意力无法保持90分钟的集中，踢着踢着就走神，还嬉皮笑脸，这是一个后卫球员应有的吗？这个我先帮他回答一点，然后他再自己回答。应该是亨利，我没记错的话，他说，我还要提高的一部分就是说，在比赛场上能保持精神集中一些，因为场上你要说90分钟都能保持精神集中。我估计全世界的球员没有多少个能够做到这一点，我们都在向这个目标去学习。你看阿雷的眼神现在已经涣散了。对，说阿雷爱嬉皮笑脸，他就是一个在场上就是一个笑里藏刀的人。你说嬉皮笑脸，笑着他也是踢人，也能对你下狠脚。我觉得大家还是不太了解他这个人的性格，我觉得具体还是得他自己来回答。阿雷还有补充吗？多少我跟你说，可能他认识的我只是场上的90分钟，可能场下还有很长时间他都没有注意到我。可能我平时就是这样，很爱笑，可能没乐，但是我可能就养成这个习惯了，你觉得我在笑。而且再一个就是可能我踢球就是我很享受这个比赛，所以可能不自觉的没有笑，但是我从心里我很开心，我能够去比赛，我能跟队友一起去并肩战斗。在队里他们都知道我踢球是队里作风最硬朗的，最狠的。对，我觉得这跟笑不笑没有多大关系。再一个中场休息也好，然后什么角球啊、边线球啊这种都会有中断。净比赛时间才多少时间？自己会开点小差啊或者什么，因为自己也需要调整自己的状态。我觉得这个来说对球员来说都很正常。自己是一名职业运动员，我觉得他就应该知道这个场上的感受了。回复的相当认真，其实我觉得就一句话，爱笑的人运气不会太差。
我来吗？来自什么百度国安八户微博一个神秘的网友说，那个于洋带着队长袖标和普通球员没什么区别，没有调度，没有呼喊踢自己的球，让别人瞎跑去吧。我觉得这个他说的吧，也对是吧？从守门员跟后卫来说，就是呼喊是最多的。于洋是一个特别爱喊的人，他话也特别多，他在场上帮助队友啊什么，那谁出错了他都会去指挥。我觉得他作为一个队长来说的话，我觉得他有这个责任，有这个能力，对吧？在队里边他也是一个那个叫队干是吧？队委会，对，队委会的成员之一嘛。首先教练信任，然后我们队员也都服，所以说我觉得球迷说的这些东西真的是，他可能他只是从电视上或者从球场上能看见，但是说他也不会一直盯着于洋看，包括他真要他喊，场上那么大声音球迷也听不见，对吧？呼喊的问题我自己琢磨了很长时间了，很多年了，就每个人教练都说，哎，你在场上多喊点，我不知道是这是教练就是说习惯性的这种提醒啊。我觉得每场比赛我喊的都挺多的，我们大伙儿都听不见是怎么着？每场下来以后，我们嗓子都哑了，嗓子都每场比赛嗓子都说不出来话。有时候采访的时候，我说球迷这么说了，既然肯定是有时候带着对电视镜头不可能都每时每刻都盯着你。我觉得这个，因为我之前也没当过队长，队长现在我们大伙儿的就是现在是靠整体来踢球，不是说某一个人，也没有说像那会儿龙哥那会儿在场上这么有威胁。现在强涛，你戒指怎么掉了？大家还是靠整体，不是说靠某一个人。我也不是说一个人能解决所有防守问题，我们需要靠大家相互进步，然后去解决问题。球迷有这个评论也很正常，可能他看不到我的场上，他也不是说每天都在盯着我。但是我觉得每场比赛我都尽力去这个做我能做到，有的东西可能做不到，没事，能力还是得提高。我觉得继续吧。是我做好心理准备。我真纳闷，江涛这大哥怎么入的教练法眼？要速度没速度，要突破没突破，要传球也不行，要停球也不行，防守还老子嘛，基本上是一无是处。他上场就等于是十打十一呀。没了，没了。我觉得这个话，我觉得江涛都不用回应。如果他真的是像这上面说的这样的话，我觉得教练不会让他上场的。后卫嘛，一丢球啊，一什么都是后卫的责任。可能大家都觉得啊，你这个不行，那个不行。但其实我觉得我们队今年的后防线已经做得相当不错了。教练说的是，今年是组织进攻是从后卫开始。今年也看，大家也看到了江涛的传接球也好，然后后排插上也好，传中也好，我觉得他在场上的表现已经回答了这些质疑吧。教练的认可，队友的认可，如果可以打分的话，100分是满分，我觉得江涛做到了101分。哇，高评价。江涛自己回应一下。我觉得吧，这个神秘的网友可能他就没有具备一个当主教练的这个潜质吧。对，他可能就跟这个职业足球可能就无缘了。因为怎么说呢，一个教练来说的话，他肯定是发现你球员的一些优点。他没有任何教练他会盯着他自己的球员说，哇，这个球员这也不行那也不行，我球队所有人都这不行那不行，那这个球就没法踢了。他当教练的肯定是需要看到你每个球员的优点跟长处，然后放在我这个球队里边怎么踢合适。这么多年都过来了，我们也不需要说什么，就是说特别在意这些，就是说评论也好或怎么样，我行不行去场上去发挥去，对吧？每天全力以赴，可能事情就顺其自然了吧。我觉得你并没有很认真的怼回去，你表达的特别委婉。没事，我都帮他怼了。其实这个上面有一个重点，就是说他评价的是上个赛季的江涛。2017赛季。我这肯定是最近的，因为刚戴上袖标啊。这个，那这个2018赛季就是给他这个2017赛季最好的回应了。你们以为结束了吗？这儿有好几张纸。还是一人一个问题啊？也是球迷的评论。留了一手是吧？嗯，够那什么的。用心良苦。先来这个于洋的，于洋队长挺好，国安历来都有个霸气的中卫队长，希望于洋向着龙队的高度进发。
哎，之前我也想过，你要说能到龙队那个层次，基本上不太可能。他在北京队待十多年，我要想包括他的比赛场次，不可能能达到，我觉得太难。到就等我踢到40岁，可能也达不到他的这个出场这个记录。每个人的本身的气质是不一样的，只能说向他去学习，具体能做到什么样，还是说得靠以后的努力，包括我们大家一起的努力，我们这个队才能变得更好。我觉得接下来是江涛的，这已经听出来了吧？应该都是好话了。说实话，江涛一直在进步，只不过是我们被黑子们蒙蔽了双眼。从一开始的不会停球，到现在奥古转移最爱找的就是他，90分钟加时还能冲刺，这难道配不上一个主力吗？最后一句，这个人打的就是贴吧教练组的脸。这个是说，一个每场都有进步的球员，他就像一个没天赋的普通人，通过努力实现自己的价值。励志，我要向江涛学习。这个评价太高了。对，我觉得通过就是江涛一个人身上的这种反差，就是其实让大家能收获到很多东西。而他现在的表现应该给很多年轻队员是一个榜样，应该。你是怎么把那么多的黑粉转变成粉的？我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从黑粉变成粉的。首先从小踢后卫肯定就是说天赋上比那些就是说踢前面的肯定要差一点，才会后卫的责任心更强一些。对，是还没聊到责任心，肯定是也有责任心嘛，但是就是说肯定天赋上肯定是不如那些，包括身体素质也好，或者对足球的这种天赋肯定是稍微差一点才打到后边的嘛。现在年轻的孩子吧，就是可能我们来说，对于我们来说可能不是他们的偶像，但是希望说通过我们的表现能够激励这些孩子，因为不是说每个人的天赋都特别高，而且像中国足球来说可能本来就是说水平要比欧洲啊也好要差一点嘛。我们也有很困难，就是没有上场的时候，迷茫的时候，或者彷徨也好，可能我们就一直坚持，就是说相信自己能够有机会，对吧？就是说首先也不要放弃自己，我觉得，然后能激励这些孩子说知道说啊，如果说我们也努力，然后像比方说就是说就是像我一样努力吧，然后就是说啊，说你看江涛都能那个代表国安踢球，对吧？那如果说我努努力，我是不是以后也能站在工体这个赛场上代表国安？就是不一定能成为一个偶像，但是说能希望激励他们吧。对，真是觉得江涛真的是个实在人啊！一会儿夸自己，一会儿贬自己的，听得我们有点五味杂陈感觉。阿雷，你是不是现在特别期待？我没什么可期待的。那个夸他的话在我手机里呢。这个夸你的这个神秘网友吧，相对比较……其实那是我自己评论的，你知道？相对特别一点，你听听吧。语音啊，语音还是？那个说点什么好呢？今年因为你打的也比较少，我觉得还是保证一个好的心态。但有上场的机会呢，就抓住了。然后呢，在场上呢，踢完比赛多总结总结。你比如说，你有时候你喜欢这个上的比较猛，比较容易得牌什么的，一定要在以后的比赛当中啊，你要多加注意。我这个当师傅的也没有太好的祝福吧，就祝福以后这个越踢越好吧。啊，这是我以前的教练，算是导师吧。我知道这个赛季对我来说肯定是很困难，相对他们两个的比赛时间，可能我这个赛季才出场两次吧，而且还都是替补上场。克服了这个困难，自己的提高才会更多吧。我觉得在顺境中成长不一定是好事。我说困境逆境更能让我提高，让我成长。其实我跟南指也问了，就是说你这赛季的这个情况有没有跟他私底下聊过之类的，他说没有，就是男人就是应该这种事儿要自己扛过去。可能我从小就这样，报喜不报忧吧，跟家里人说话，每次通话可能不会超过一两分钟，然后都问什么啊，挺好的，最近挺好的，吃穿都不错啊，都是这样。然后可能就是这个性格吧，有什么都自己去解决。
其实前面几年就是有一些外界是在诟病，就是说国安可能青训的后备人才不足这样一个问题。后来我一看场上这后防线，包括门将，然后包括前场的西哲什么的，全是我们自己的这种，你们是不是会对这个俱乐部有一种更强烈的那种精神归属感呢？87年、85年可能两个年龄阶段，咱们俱乐部可能没有几个人了吧。现在大部分都是89、91，甚至93、94，89的人可能稍微多一些。因为我们当时选我们的时候人比较多也是，但是我们89的还有几个，没有留在队里，在外边也能踢上比赛的。我觉得我们这一波89、91应该算是俱乐部比较成功的一批吧，应该算是。这是留给我们俱乐部的财富吧，也是给以后的孩子来俱乐部一个很好的一个参考。我觉得北京还是可以出很多人才的。其实当时我在广州是也有过动摇，因为我当时也有很多人是反对我回来的，还是我觉得坚持我自己的一个心里所想的一些东西。你当时的心里所想是什么？肯定是想回来，而且是极度想回来。因为当时广州的领导对我也不错，然后他们也是想把我留在那边，就是心还是在这边。阿雷呢，是不是也是觉得在职业生涯里面，就是从属到这样一支球队是有一种精神上的这种归属感？因为我是武汉人嘛，北京算是我们北漂小孩的第二个家了，对我来说。我的昨天还跟谭天成我们比赛前在聊天，我说你说如果我万一去了其他球队，我以后一抬头传球看见绿色的，会不会就下一次就传给绿色的球员了？就开玩笑啊，就是对我来说不光是一个球队一个俱乐部，就感觉就是家的感觉吧。毕竟十一二岁我就来到北京了，对这里的风土文化呀，然后还有就是饮食呀，可能现在吃辣的都不是很能吃了。因为你们这种共同的背景，是不是咱们的后防线也和其他球队的不一样？就是其他后防线没有我一块共同成长的经历吧，可能大多数都是来自五湖四海，大家拼凑起来的。可能像我们这种一块小时候一起踢过球，可能相互能更了解一些，更了解。中超好像没有几个能一起待到十几年，应该很少。对，更默契的，我觉得。对。场上能感受到那种默契。我们不用过多的说什么。就平时待那么多年了，你们每个人是一句话可能就大伙全明白。大哥想喝水，立马就给倒上，不用大哥说话。我那一号路上我是江涛掉的啊。你媳妇儿一听就知道是你，还用说吗？就你爱玩戒指，要不再扔那儿拍一个特写。马上拍了，要玩没关机的。没关机的。职业足球伴随着三位球员经历了从男孩到男人的蜕变，现在他们又分别成为了父亲。也许他们仍然难以做到在赛场上让所有人满意，仍然需要继续背负着属于防守球员的责任。可是自从当了爸爸，关于自己曾经或将要面对的困难似乎都可以付作笑谈。你们三个是不是都是男孩呀？对，是打算再组一个球队吗？跟着大哥混。对，他们家孩子最大，我们都跟大哥混，跟大哥有好吃的。都有什么丰富的育儿经验吗？我觉得我们家小孩跟他待一块超过一小时你就头疼了。现在有了小孩以后才知道养儿方知父母恩吧，我就特别想借这个机会感谢一下自己的父母。会想让孩子去也去踢球吗？以后还要看他自己喜不喜欢吧。我觉得因为足球这一行是一个很苦的一个职业，要牺牲很多东西，你的青春什么各种东西很多，一定要孩子自己去选择。如果让你们现在回到小的时候刚开始享受足球的那个时候啊，还会想做一个防守队员吗？要能看到现在吗？小时候能看到现在的话，那我还是做防守队员。看不到现在那就不一定了。要能知道以后啊踢防守队员也可以，那肯定还是愿意。江涛呢？肯定每个人都想踢足球，肯定都想当前锋能进球啊。
但是肯定也需要防守的这种有防守任务的这种球员嘛，那肯定那选择这个就肯定首先就不能担心背锅吧。我肯定想让我儿子提前锋，但是我也不会给他说必须去踢球，或者是给他铺好道路去过好他自己的人生。你想让他踢前锋是因为你自己有一个前锋的心吗？我想让他感受到进球的那个快感。自己感受到有点困难。行，那我们现在看看那个面包好了吗，然后我们展示一下我们今天的成果。哎，我这个心形出来没有？你是心形吗？中间的圆那是我大馒头，中间有点样啊。哎，有点心形的模样。哎，可以了。哦，这是心形。这个你看，这是谁？阿玲。那我怎么感觉像屁股呀？但是今天这个日子其实很特别，对吧？五二零嘛，正好带回去跟家人分享。他们关键是没捏好，应该捏个五二，我这个零你这没捏五没？我这是爱吗？对，我不是 I love you， 你的 you 没捏好，你扭过来应该。他们可能拿错了，我那个做的好的放上头。我们呢在一块儿干个杯，然后呢也预祝一下这个于洋这次又再度选国家队了，我希望他有好的表现。希望我们的队友多进国家队玩，因为球队成绩好了，我们才能有机会进国家队。听就是队长的话。队委会什么队长？上场这个词对于我来说更多的意味着一周的这个训练一个成果的汇总，在裁判吹响中场哨之前，场上最重要的是我的队员们。困难的情况下所有的球迷都在支持我们，所以我们上场就要把比赛踢好。年轻队员就要有机会去踢球，来去提高自己的能力。年轻球员上场以后不仅仅是一个名额而已，年轻球员更多的是担负起责任，全力以赴，全力以赴上场就全力以赴上场，我们才能通过自己的就是场上的表现帮助到球队嘛，体现自己的价值。现在上场对我来说意味着机会吧，也很久没比赛了吧，然后最主要是我比任何人都渴望去踢比赛了。上场就是一种责任嘛，每一场球的每一分钟我们都应该把这个责任放在前面吧。对于我来说上场就跟打仗是一样的，必须要做好充分的准备为球队去战斗。